羔羊排蘸上这个韭菜花，味道翻倍啊，绝绝味呀！今天我们热热乎乎煮个羊排吃。我切菜了。嗯。切这么大块行吧行行，别丢啊，别丢，蔬菜可少呢。是。哎，要多放点蔬菜啊。行行。给小鱼玩着。玩这个，快！看我家宝宝多像我姐。快切完了，我进去烧火吧。啊。 看我们新鲜的羔羊肉，五花三层肥瘦相间，是这样的羊肉啊。好了，这个羊腩留着下次炒菜吃吧，装盘。可以开始炖了，今天我们砂锅炖羊排，倒水，羊排冷水下锅。 放多了这么大的，猪肉大料盐放点，盖上锅的盖，先煮它半个小时，然后放蔬菜，味道肯定味绝。嗯、哎。拔萝卜，拔萝卜，再拔。<laughs> 我们的羊排已经煮了半个小时，再放这个蔬菜，放这个玉米，还有胡萝卜，还有这个白萝卜，放。 我们的羊排再煮个半个小时就熟了。我们的羊排熟了，嗯、这可煮好了，快拿上桌。我们的砂锅羊排再撒上这个小花葱，味道肯定没味了。再撒点。媳妇儿，你先尝尝。你看孩子辛苦啊。嗯，老公这样煮好吃。嗯。好吃。嗯。 哎，自己拿着吃。这羊排非常适合我的胃呀，那不挺好？那我的宝宝你也尝尝，这不挺好？我的宝也爱吃肉啊，我自己来一块。 嗯，这羊排味道可真美味了，媳妇儿你多吃点啊。嗯。要不我我抱一会儿孩子。啊，我要不别光吃菜吃肉。嗯。这玉米都入羊排的味儿了，好吃、啊。 那不挺好？嗯，我也不吃了。妹妹，你尝尝萝卜，萝卜也有很好的味儿啦。嗯。这是我们当年屠宰的，当当年的羔羊羊排。羔羊羊排呢，它就是鲜嫩。我爱吃辣椒酱，就这样少蘸点儿，再蘸点这个草原韭菜花。嗯、哎。 就这样，高羊排蘸上给我煮槽味道翻倍呀，绝绝不一样。嗯，你们也蘸着吃。嗯嗯。嗯